是以免干扰比赛的进行。同时也在此呼吁各位来宾，当辩手正在发言时，请各位来宾尽量控制自己的掌声，以免影响辩手发言。在此也特别提醒双方教练，除中场提示环节以外，教练团严禁在比赛进行过程中对场上辩手进行任何有声或无声之干扰。单位主席有权禁止或纠正任何干扰比赛之行为，一经提成，评审团有权扣除该队之整体得分。此外，基于公平原则，场上辩手禁止使用及携带任何电子通讯设备。若场上辩手有携带任何电子通讯设备，请立即将该设备交于场下教练团或智囊团保管。谢谢合作。各位来宾，大家好。首先，欢迎大家出席由金陵大学华文协会主办第九届金陵杯亚洲中学华语辩论公开赛。马上要进行的是本赛会 A 组第一场的小组循环赛。我是这场比赛的大会主席林启轩。坐在我左边的分别是正反方的计时员、兼计分员叶天布以及郑淑云，欢迎他们。接下来，先让我们来认识一下今天比赛的双方辩手。坐在我右边的是正方的代表队。马来西亚槟城北海中银国民型中学一辩陈佳慧同学，二辩林柯杰同学，三辩金子黄同学，以及四辩王成红同学。欢迎大家，北海中银中学向大家问好。欢迎你们。坐在我左手边的是反方的代表队，台湾高雄女中一辩栾景宇同学，二辩黄怡杰同学，三辩吴嘉玲同学，以及四辩蓝欣同学。大家好，高雄女中都在场各位，有欢迎你们。当然，除了比赛双方，马上要给大家介绍的就是今天决定胜负的灵魂人物，也就是本场比赛的大会评审。第一位黄奇达先生，他是台湾大学辩论队教练。小姐，她是伯特拉大学辩论组组长，中华杯北专辩学辩辩手，以及第三位张志正先生，他是理科大学前辩手，第十二届辩论今天辩论场最佳，第一届新辩国际辩论公开赛亚军。感谢各位评委百忙中抽空出席本次赛会，欢迎你们。本年度金辩九采用的比赛制度为奥瑞高新制，先来请允许我花一点时间给大家解说一下一些比赛制度。比赛上半部采用台湾奥瑞高咨询式赛制，即正方一辩申论，反方二辩咨询，反方一辩申论，正方三辩咨询，正方二辩申论，反方三辩咨询，反方二辩申论，正方三辩咨询，正方三辩申论，反方一辩质询，反方三辩申论，正方二辩质询。上半部质询答辩环节结束以后，双方教练各有两分钟的面授题意的时间，给予辩手最临场的指点，然后将马上进行下半部的自由辩论环节，最后便是反方四辩总结，再到正方四辩陈词，比赛就宣告结束了。本次赛会的评审的评决过程将采用2010年全辩的公开评审机制。相关的细则待会在评决以前再给大家好好的介绍。再次特别提醒双方讲辩手，待会在限定发言时间剩下30秒时，大会将会以一声铃响提示，当发言时间完毕时将会以两声铃响提示，时间结束后辩手需马上停止发言。好，马上开始今天的这场比赛。比赛的题目是正方缺乏安全感是自己的问题，反方缺乏安全感是社会的问题。比赛正式开始，首先有请正方一辩移步到讲台，您的申论时间为4分钟，计时将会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谢主席，大家好，综合美国心理学家马斯
络和医学界解释，释放全感的人经常感到威胁、危险和焦虑，是因过度担心而引起。安全感犹如道家所说的阴阳相对，在平衡状态时，既展现出人天生的安全意识，也显现出信任和放心。而缺乏安全感时，变得开始疑神疑鬼、杞人忧天。社会包括社会制度、社会关系及社会环境，而自己则表示个人的身心灵。我方认为，缺乏安全感是自己的问题原因有二：第一，过度担心是自身想象的噩梦，也必须靠自己克服。随着犯罪率的提升，必然会导致人们提高警惕，做出正常的防卫机制。对于此类的正常安全意识，当然不能与缺乏安全感的庸人自扰相提并论。于是，今天的讨论重点在于安全感失衡的焦虑人士。缺乏安全感的人可以因为此犯罪问题就整天足不出户，家门失守，还担心有人破门而入。这种过度的反应源自于个体不断把问题放大化，然后做出了现实不符的过度防御反应。近几年，美国不断受到伊斯兰恐怖组织的威胁，但是一部分美国国民一直过度激进地认为所有国内的穆斯林都是恐怖分子。然而，美国国家司法研究所2010年的研究就告诉我们，美国穆斯林社区正主动采取措施防范激进思潮，激进的美国穆斯林极为少数。明显的，他们的过度恐惧是与社会真实状况不成正比，而造成如此扭曲局面的，正是自身的自我保护意识过强和杞人忧天的心态。同理，若缺乏安全感的根源是社会的问题，那早解决社会的问题后，就不会缺乏安全感。众所周知，人类对特定的事物的恐惧是与生俱来的，但这种恐惧是隐藏性的。打个比方，只有去到高处发抖的双脚，才让我们意识了自己怕高的事实。因此，社会问题是一种呈现出我们缺乏安全感的媒介，可并不是导致我们缺乏安全感的根源。比如一个人生病了，头痛是让我们明白自己生病的症状，但头痛不是导致我们生病的根源。因此，解决社会问题等同于把人从高处移到平地，虽消除了恐惧的征兆，可恐惧依旧存在。一旦坐上摩天轮，患者还是冷汗直流，问题没被解决。相反，只要克服了这份恐惧，即使万丈高楼也能云淡风轻，才能真正根治问题。概括一句，解决社会问题只是止痛，跨越自我心中的障碍才是治疗。缺乏安全感始于自己，终于自己，是自己的问题。第二，把缺乏安全感定位成自己的问题，才能做到一个自立自强的社会。把缺乏安全感定位成自己的问题，意味着我们必须正视自己内心的大惊小怪，而不是把问题都推卸给社会。在爱情的世界里，男女朋友缺乏安全感是再正常不过的事。男朋友三天不回复你信息，与其一味怨天尤人、感叹小三当道，倒不如多花点时间努力检视自己，找出两人渐行渐远的原因。再来，面对金融海啸的冲击，有人屹立不倒，有人却弱不禁风。于是我们必须承认，是自己理财无方、投资不利。这绝对不是一个自私自利的社会风气。在穷途末路的时候，社会依然可以雪中送炭，但这并不代表社会必须为你个人的失误背负责任。同样的，缺乏安全感的时候，我们不应该抱怨世界待你不仁，社会对你不义。这种价值观长久以来直接造成自怨自艾的社会。要明白，安全感必须自己创造，而不是向社会乞讨，因为或许社会帮得了一时，但只有靠自己才能靠得住一世。谢谢。时间为两分钟。Hello， 在场各位观众朋友您好，您方便先确认一下，您方今天也同意标准是谁去解决比较好，就是谁的问题是吗？谁去解决谁就是根源。不是标准，就是谁可以去解决这个问题，您方就认为这比较像是他的问题，对不对？就是如果社会比较能解决，就会是社会问题。自己比较能解决自己问题，不是对方，我们探讨根源，不是对方没有根源，可能有很多。对方没有，要不然你方举例有一个是自己的问题，你方举例他，对方就像怕高，就是你是怕高，就是你自己的问题啊。不是啊，对方没有，那怕高有没有可能是他可能后天的，可能他某一次从高楼坠下，所以害他怕高，有没有可能？对方怕高也可以是自己的问题，有可能是自己造成，有可能是社会造成。不是对方怕高，就算对方你把社会移除了，他就从来没有跌过。不是对方，从来没有跌过，对方还是会怕高。对方先讨论五方例子嘛，方说有没有可能他是因为
会根源，而造成他发飙，怎么可能？社会可能会影响，可是不造成他根源。不对哦，那社会会影响，就是有可能是社会造成，对不对？对方社会影响的，社会造成有一定的。那如果他原本不怕高，因为社会害他发飙，是不是就是社会造成的？对方不是很明白讲的是。就是他原本不怕高，像我可能原本不怕黑，但我是被关在一个黑黑的屋子里，我就开始怕黑，那这是不是社会造成的？但对方有人跌过，有人跌过，或是有人还是不怕高的时候，我方知道有些人，我方只是先讨论我方立场，双方先正面回答我方问题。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到底是社会造成还是个人造成？你方有办法判断？对方不是，我告诉你是当你社会，好的，我说你三个人先，先问你方的问题啊。你方刚刚说缺乏安全感，自己过度想象，对不对？放大心理是，对啊，没有。那你方可以告诉我，刚说当我当今天比如说有个恐怖攻击的时候，应该正常的想象是怎么正常的想象？对方是恐怖攻击。对对对，恐怖攻击。然后您方说，我觉得恐慌是我自己的过度想象。对方，当你面对恐惧的时候，每个人都觉得有一定的害怕的时候，对方这是正常的反应。正常的反应，所以正常的反应。好，谢谢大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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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接下来有请反方意见申论，时间为四分钟，记者将会您开口发言后开始提问，有请。谢主席，各位好。安全感是人的一个心理状态，一种渴望稳定安全的心理需求。然而社会由人组成，两者之间本来就密不可分，所以其实任何因素都会有人的变因，也会有社会环境的变因，不可能只是谁单方面的问题。换而言之，要判断题目中是谁的问题，应该看成谁需要负责解决比较有价值。举例来说，有人没吃饱听起来很像是个人问题，但是当吃饱的人变得很多，一群人没吃饱也变成饥荒的时候，我们就会说是社会问题。又比如说，一两个人没工作，我们可以解释成是他自己性格跟能力有问题，但是一群人没工作产生的大量失业潮，我们就会认为是这个社会出现了结构问题。所以如果看成是社会问题，就是我们认为整体社会有改变客观环境的动力与责任；如果看成个人问题，那我们就是比较希望人们自己面对解决这些困难。在这样的前提之下，我方将以下三点论证命题。第一，从现实社会人们的生活与身体来看，缺乏安全感的状态已经必须看成是社会问题才能有效因应。著名心理学家马斯洛曾说，人有安全的需要，而安全包括人身安全、生活稳定、免遭痛苦、威胁和疾病。然而世界卫生组织才刚把忧郁症列为21世纪三大疾病之一。各位知道吗？现在每40秒全球就有一个人自杀，我申论的4分钟就有6个人结束了自己的生命。仔细研究更发现，因为现代社会竞争压力增加，人际关系疏离，每3人就有1人感受到被社会隔离、孤立而感受到孤寂。然而，内心的空虚跟痛苦，并没有为我们带来生活的稳定。世界经济论坛今年发表，全球贫富差距不断扩大，全球最穷的20%的人口生活在极度贫穷线以下，每天仅以不到2美元的生活费过活。日本贫穷化也日益严重，现在单身女人每3人就有1人是贫困女子，甚至在街头流离失所。而全球又有3/4的劳工没有稳定的工作，导致他们对工作的不安全感越来越强烈。以上种种数据都证明了，现今社会人们对于安全的渴望普遍感受不足，而且问题持续扩大，已经不是个人收入足以消化解决的，当然应该看成社会问题。第二，就人跟社会两者之间的变因来看，现今环境影响的变因远胜于个人性格差异，所以当然应该看成社会问题，该由社会来负责。在洪都拉斯，每天都有人被杀，夸张的是有97%的谋杀案都找不到凶手，黑帮横行，毒品交易处处可见，被誉为世界谋杀之都。相反的，冰岛却是全世界犯罪率最低的国家。各位试想，你夜晚走在洪都拉斯跟冰岛的街头，对于安全的感受肯定差异很大，这已经跟你本身个性大不大胆无关，而是环境的影响太过剧烈。这也完全符合心理学家所表示的，现今社会的集体焦虑情况越来越严重，天灾人祸频传的时代，太难以让人们自己去消化与解决这些不安的情绪。韩国的岁月号传单让南韩社会集体患上精神创伤，台湾政捷捷运杀人让人们连大众运输都恐惧，美国发生的校园恐怖攻击让44%的民众表示连学都不敢再去上了。以上我们都不难发现，环境的变因不断地在主导人们安全感的状态，我们不只应该看成一个社会问题，更应该看成社会该解决的问题中的重中之重，才有可能让人们的生活回归平稳。第三，就当代社会的传播媒体性质来看，事件的传播速度跟深度都不是人们所能驾驭的。人们知道的越多，反而越难消化。我们知道世界越多，虽然人的能力可能也会变大，
但是面对恐惧跟无助的反作用力往往也越大。唯有人们将缺乏安全感看待成是社会的问题，才能更去警惕集体人类。人类的渺小正在一步步被证明，而这些都不是个案，是我们必须一起去面对跟解决的人类灾难。谢谢各位。谢谢两方意见，请留步，请正方在电上台质询，时间为两分钟。跟你确认一下，每个人都有正常的安全意识，对吗？每个人都有正常的安全意识，对。不管不一定，不一定有的。哎，对方有，刚刚你说有些又不一定在。就你帮助了好，而且我们可以看。好，是。所以今日如果一个有安全感跟没有安全感的人都可以有安全意识的话，你帮可以解释或拿资料来佐证。我只给你一个例子啊，即如果你过马路的时候有安全感的人都没有，有安全意识的人都会左看右看，对吗？在过马路。政府安全宣导说过马路要注意。对对对，每个人都要这种安全意识，所以你可以告诉我，这种过马路通常会被交代。对对对，非常很惊险，旁边都忘了提。好，如果这种过马路左看右看的时候，是不是一种缺乏安全感的体现？都没有，如果因为你过马路没有左看右看，然后发生很多车祸的话，政府会宣导要。所以有可能是安全意识，也有可能是缺乏安全感。对，有可能是个人，所以有安全感的。两者是综合。所以安全感和一个安全意识并存没有冲突。好，先跟你请问一下，今日我看一部恐怖片的时候，会不会有觉得啊，未来这个恐怖片里面的杀人魔会想杀掉我？有可能。有可能。会不会有一个可能性是啊？对，而且这也不仅是啊，对对，这也现实中会发生。这有没有可能？对，我们看了不是就觉得啊，纯属虚构？不会啊，他们今天我走在巴黎的路上都很被炸。我在跟你讲，走在那里，你看一个电影院里面，为什么看恐怖片的时候有人害怕，有人不害怕呢？当然可以解释啊。你可以提出为什么？哦，所以我们看到为什么可以害怕，怎么害怕，是因为人们自己选择相信到底要害怕还是不害怕。还是当天如果我去看电影院的时候，都可能被枪击啊扎针在我身上，我当然。所以你看，有些人害怕到这种电影院都不去的，相反，有些人依然还是可以去电影院看那种。你刚刚讲的，所以你刚刚想要用个人的差异去论证缺乏安全。我是告诉我方在，对，因为每个人有差异，所以缺乏安全就是个人的问题。我方在告诉大家，在同一种社会情况下，有人缺乏安全感，有人不缺乏安全感。对，但是我同样一个人，我走在洪都拉斯跟冰岛街头上，我的安全感跟他不一样。不可以这样比较，你应该不能用，对，不可以这样，不可以这样比较。那在洪都拉斯走，到底有没有人缺乏安全感？谢谢，好，谢谢正方三辩。接下来有请正方二辩评论，时间为三分钟，请将会议离开场，八点钟开始，再有请。谢主席，我方二辩前提出了两个概念，第一个他举出了安全意识，我们告诉大家安全意识跟安全感其实是可以并存的，是什么概念呢？就对方辩友今天举出洪都拉斯是一个危险的地方，那么我们说什么？有安全意识的人到了危险的地方，自然就会有那个危机意识的那个就会浮现了，所以这时候我们会称那个人有安全意识，因为在危险的地方正常人应该害怕，所以有安全意识是什么概念？古代人们以前是没有触手的，可是后来人们选择搬进了洞穴的时候，为什么？他们发现当时他们所遇到的危险是老虎，所以那个时候人们学会住在洞穴里面，会一直保护自己的时候，我们看到我们人本身天生就具有一个具有这个基本的安全意识。所以这来到现代，如果我们说危险是抢劫的话，那么我们说锁门其实是一个再有正常不过的体现，我们会称那个人叫做有安全意识，我们从来不会说那个人是缺乏安全感，相反我们告诉大家什么叫做缺乏安全感的体现。就像对方今天所说，如果在冰岛，一个人在冰岛在安全不过的地方的时候，可是你还在那边担心说话，那么我们会称那一种人叫做过度担心，缺乏安全感。所以今天安全意识跟缺乏安全感是截然不同的东西的时候，我希望对方辩友待会儿不要跟我方纠缠在这一点。所以第二，我方辩友提出的另一个概念是什么？恐怖片。今天对方辩友告诉我们说，第一点告诉我们说，其实今天人很惨，今天我们有人的经济不稳定，有人经济不稳定，有人找不到工作。可是我们告诉大家是什么？今天我方辩友就提出恐怖片。其实恐怖片今天一部电影进去看电影的人看的都是同一部电影，有人看过后出来的时候，他会担心，哎，我走在回家路上可能都会遇到鬼，因为他很担心。可是有人相信，其实那只是虚拟的，所以他一点都没有怕。所以同样一部电影翻出来画面是同样的时候，为什么看出来的人观后感并不同？这就是我们值得探讨的地方。所以今天经济，如果我们说经济同一个时间是同样的，社会
出来就是一个原型，可是我们人怎么去剖析，我们怎么用什么方式去诠释它，那是我们自己的选择。所以同样的经济的情况下，有人可以有不稳定的工作，有人可以有稳定的工作，可是当你不稳定的时候，你说你缺乏安全感是社会的问题。那么请你看看为什么有人可以依然在经济不好的情况下可以屹立不倒。所以说你如何去看待这一个问题呢，其实是你自己的诠释方式。这时候我们告诉大家，当你以悲观的这个角度去批判这个世界的时候，请大家记得这其实是你自己的态度。谢谢。谢谢正方三辩，谢谢正方二辩。请您由不与反方三辩上台咨询，时间为两分钟。主席各位好，张表先确认一下您方标准哦。今天我们讲，您方今天认为说，他之所以视为是个人问题，是因为个人是他不安全感的根源所在，对不对？是他是先天的，对不对？嗯，好，请问一下。好，先天，不一先天，可是恐惧一定是自己的问题，是不是？对啊，您方好，恐惧是自己的问题。好，这样我们来继续讨论哦。今天如果他是一个，您方今天在跟我方讨论，他是先哦，是社会或个人的问题，那是不是我们要双重两个病都同时存在才能去做比较？不一定，只要事情上我们看到人缺乏安全感，那其实不一定需要社会存在，人自己本身你那请问一下，对方没有在您方世界下怎么讨论我方的社会问题？所以我们您方给我的标准好吗？就是谁是根源啊，所以说小事情上个单身狗男朋友出轨，那么我不一定需要社会影响哦，不需要社会，这就是跟现在讨论是自己个人恋爱的问题嘛。那如果我们今天放大讨论一下我方的例子，今天您方的定义下什么样才是个人社会问题？您方举出是不是好？对了，您方先有，因为您方今天没有透过两个去辩去讨论说，我们没有办法讨论说谁是个人，哪一个部分是个人问题，哪个社会问题，而我方也很在在认真说他们俩很密不可分的时候，可是讨论另外一个标准好不好？好，因为今天的我们双方立场本来就是我成立，您方就不成立，那么所以我方没有必要给您方地位。好，就标签部分，而且我们想要告诉大家是缺乏安全感，可以很简单，可以是很小的一个事情。那么所以事实上，其实我们根本不想找回。我方懂，就是在讨论说个人的差异，所以每个人之间会存在差异，就会是个人问题，对不对？嗯，就是今天每一个人都存在的差异，所以它会是个人问题，对不对？就是恐惧是自己的。好，谢谢。那刚刚没有请问一下，青少年犯罪是不是只是仅限于青少年这个群体的犯罪问题？对，但是他今天是社会问题，对不对？嗯，对，所以很显然，这社会问题不是要论证全体，对不对？它可以是一个部分的集体，对不对？嗯，好，谢谢。最后我们再讨论今天安全感跟安全意识的问题哦。好，谢谢，谢谢反方三辩。下来有请反方二辩补论，时间为三分钟。时将会与您开始发言，开始比赛，有请。各位好，首先啊，我方想要先就讨论的范围先先跟对方解释一下。首先对方朋友今天在意见稿的时候跟我方说，他方认为安全感要感到过度的恐慌，对方才认为说在讨论范围。那我们来研究一下这到底合不合理。好，对方朋友跟我方说，在可能发生恐怖攻击的时候，我要感到过度的恐慌，要感受到过度感受到，可能我要觉得每天可能都有人要杀我的时候，这才是缺乏安全感的行为。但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如果对方朋友就这个讨论范围来看，对方朋友只有问到过度缺乏安全感是自己问题，可能如果对方没有得证的话，他也只有问到这边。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如果发生恐怖攻击，有可能没有像对方朋友所说的那么严重，可能害怕到可能随时都有人要杀我，但我可能在家里觉得很安全，出去的时候还觉得可怕。但这种也是一种缺乏安全感，对方朋友不能跟我方说，他方只讨论过度态，然后害怕的时候，他方才认为是缺乏安全感。好，我们再来做标准来讨论。对方朋友刚跟我方说，他方认为我们可以去讨论这是谁的问题的时候，他方认为要去讨论是谁去造成的。那对方朋友其实今天非常他对方朋友跟我方要求非常苛刻，对方朋友一直去讨论说那些先天造成的，可能他天生就可能会有对黑有恐惧感。但我方刚刚也提出了，其实他到底是怎么造成，对方朋友并没有办法很明确的切开，因为他有可能是他先天造成，也有可能是他社会后天可能有些创伤去影响到他，都有可能的情况下，对方朋友不能就先天讨论，因为对方朋友如果就只有一个病因来讨论的话，这个辩题的存在都没有意义。就像对方朋友介入要叫我方论证说我们高雄女中有男生比较多，这段讨论是没有意义。我们应该讨论在双方要像双重的辩因底下，到底是谁的问题的情况下，这样的讨论才有意义。好，对方朋友跟我方说，他们认为社会
不会造成，只会影响。那对方在对方辩友的定义底下，根本就没有社会问题。当我今天告诉你说，是因为失业率很高，然后导致可能有的人失业，对方辩友就说，哦，可是那是社会影响，当然你自己找不到工作是你自己的问题。但真的是因为这个样子吗？是这个社会去影响到你没有办法找到工作，去他可能让你甚至是因为失业率高，让你感到恐慌，让你感到不知道下一秒什么社会去失业的时候，对方辩友就说，那是你的问题，社会只是可能稍微影响到，是你自己要去解决。但事实上根本就不是如此，就是因为整个社会都弥漫着你可能会失业的这样的氛围，才让你去觉得你可能会导致你可能会有失去而会有缺乏安全感的问题的时候，对方辩友却只说那是影响，但事实上根本就是因为社会去可能去影响到他的时候，对方辩友却不能解释。好，在第三个，对方辩友跟我方说，他方认为在可能走在马路上或是在缺乏安全感的时候会有更多差异问题，但我方今天从来都没有论证全要影响到全球七十亿的人口才是社会问题。那我们今天青少年犯罪不会影响到可能全国每一个人，但我们会说是社会问题。所以今天的社会问题不一定要影响到全体，又或者是对方没有跟我方谈差异，那对方没有又不谈说同样一个人不谈个体差异，同样一个人在不同的环境底下也会有安全感差异的时候，对方没有又不说那是社会问题。所以我们可以挑起谈差异的意义并没有很高，我们应该去谈的是面对这样的问题，谁要负责去解决它。我们看到是，谢谢。缺乏安全的根源，不是，我刚是说导致的根源可能有个人，可能有社会，密不可分的情况下去讨论谁造成，可能没有办法去很明显的切开的话，我们应该去讨论谁要去负责解决它，谁要去负责解决。那请问一下对方，今天您方所提出的社会问题如果相对比较减少了，就减少了发生的几率的时候，是不是确实就是可能对方我问完你可以解释一下，就是你社会，你的社会问题发生几率减少，是不是缺乏安全感也跟着减少？就好像社会问题发生几率像恐袭这样子，如果恐袭减少，发生比例减少的话，是不是就没有这么多人害怕恐袭了？对啊，因为可能就像是如果一个恐怖攻击很多国家，他们可能就很多人会害怕。那如果是很安全的国家，就不会很多人害怕。好，那请问一下对方，美国常发生恐袭吗？是不是？是，也没有很多啊，很多时候会有。有时候会有嘛。再请问一下对方，既然美国人很讨厌穆斯林，真的穆斯林你知道吗？有些人，但不是全部的人。不是全部人。就有些人可能因为恐怖攻击，是他对穆斯林有所害怕。有些人因为恐怖攻击而对穆斯林害怕。请问一下对方，美国的穆斯林他们都在积极反恐，说他们减少恐袭发生的几率，为什么还有人？为什么美国人还会憎恨他们？美国人真的不憎恨，而是减反恐。刚刚不是说，如果他是因为社会的几率发生减少的时候，缺乏安全感减少是社会问题吗？那你方今天有没有资料告诉我方说，在美国你减少恐怖攻击的时候，害怕穆斯林的人数没有减少？你方有没有资料告诉我方？如果没有的话，情况底下其实可能也有人减少，你方也没有讨论啊。好，对方，我们可以挑今天美国新上任总统告诉我们，他要禁止穆斯林在那个国内境内的时候，我们可以看他们对的穆斯林的态度是什么。今天穆斯林他们减低这种恐袭的发生，是不是减少是减少到什么程度？我们减少到零啊？不是，对方就减低的时候，零方就相对会减少，而我们可以看是没有啊。谢谢正方一辩，接下来有请正方三辩辩论，时间为三分钟，计时将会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所以我方这次跟对方搞清楚一个概念，就是为什么我方要告诉大家安全意识和缺乏安全感。因为你方告诉我今日什么学习去到洪都拉斯摩擦之都，全部人害怕是一种缺乏安全感。但是我方告诉大家，这并不是为什么。就像我平常这种普通在这里没有什么太大的危险的人，如果我去到洪都拉斯，他本来就是这样，到处都有人拿枪出来杀掉我，说我方告诉大家害怕是正常的。为什么？因为每一个人都有安全意识。相反，我方要告诉大家什么叫做缺乏安全感，就是他告诉大家，如果这种平常稳定情况，像槟城突然横扫枪杀案事件的时候，我方告诉他，这种时候人们还在忧心忡忡，怕自己有一天出门被人家杀死，或出门有一天被车撞死而足不出户的时候，我方告诉大家，这过度担心才是我们今天要探讨何谓过度缺乏，何谓缺乏安全感。其实对方第二点告诉我们是社会，第二点我要看的是
我们同一种社会情况下，为什么会有两种人的出现？我们看到对方说，把钱白本关在黑箱子里面，他们最害怕，所以是可能是社会问题造成的。但是我方觉得不必然，为什么？因为我看到如果你把这一群人放进这个所谓的黑暗的房间里面出来的时候，有什么情况？有人会害怕，有人不害怕。所以对方告诉我社会问题是造成缺乏安全感的这种情况的话，我方告诉大家没有必然关系，因此对方不能论证说是社会问题造成缺乏安全感。第三，对方今天问我们。我们给他的定位是什么？有，我们给你的定位是什么？就是安全意识的时候，可能是社会问题，你可能会影响我们的安全意识，但是缺乏安全感，今日的问题缺乏安全感是谁造成的？今日其实我方没有必要给你发一个立场，为什么？因为今日要不是我方自己的问题成立，就是你方社会问题的成立，因此我方告诉大家，今日不是一个比较的问题。在第四，对方今日告诉我们，他们不想要看个人，可是对方今日开导只是告诉我们，他只是一个反向论证，他告诉我们谁能解决谁，就是今日造成这个问题的根源，谁就是今造成今日的根源。同样的，我方今日也是这样告诉大家，谁是根源，谁就是问题。所以我们看到了什么？今日美国穆斯林对方要出具，我们自己有出具。今日美国穆斯林积极反恐的时候，我们看到的情况是什么？照理来说，美国穆斯林积极反恐，人们应该是不再对穆斯林这么有惧怕的时候，我们看到事情恰恰与现实相反。为什么？因为美国人依然还是多么憎恨穆斯林的时候，我方都告诉大家，这就是缺乏安全感的体现。我们看到美国穆斯林已经积极在反恐的时候，为什么美国人依然要仇视穆斯林呢？再来第四点，第五点，第四点想跟各位确认一下，为什么我反而要讲第二点？因为我反而告诉大家是，今日我们想看到底何者的态度更符合先进的社会。我们说今日把缺乏安全感当成是自己的问题的时候，只有这种情况下，我们才意识认识到是自己的问题造成的时候，我们才有可能有改善的机会。相反的，如果今日是把问题当成是对方所说社会问题的话，每次发生问题的时候，对方会是怎样一种概念？原来发生问题了，这是社会问题，不管我是社会帮我解决，社会帮我想办法处理社会造成，但是我方告诉你，我方今日不提倡。为什么？因为如果社会真的有可能帮你解决得到的话，依然人们从来再次发生同样的事情的时候，人们依然会重复这个错误。为什么？因为从来没有意识过是自己的问题的时候，我方告诉大家，只有今日意识到自己的问题，这种态度才是更可取的。谢谢。好，谢谢正方三辩。是的，对不起，谢谢正方三辩。请本方一辩上台致辞，时间为两分钟。谢主席，庄妙你好，我们先探讨你方所谓根源的问题。我们知道你方是不是拿两个人对同一个环境的感受有差异来论证这件事情？是。对，那我方告诉你，当一个人进入两个不同的环境的时候，他心里的感受有差异的时候，你方这时候就不是根源。学历长，你刚论证为什么有些人那么？今天我走在洪都拉斯，跟我走在冰岛，当然感受不一样了。那这时候你方还有？我告诉你，走在洪都拉斯的时候是正常的安全意识。对，都没有安全意识。那请问，如果今天洪都拉斯当地的人民就对他自己？走在他街头上感到害怕的时候，那这时候就是什么？是安全意识还是缺乏安全感？本来就是缺乏安全意识。对，确实是缺乏安全意识啊。所以这两者其实之间。世界上这么多枪杀案，难道我？今天我从乌克兰人民的时候，我走在当地的街上，我当然会缺乏安全感。那今天这时候换成外国人，又不是缺乏安全感。是安全意识，因为他有些红布拉斯。您刚不是说日常生活中的生活是？那不是，您刚自己说缺乏安全感是我们在日常生活中遭到的环境造成的，是您刚说的吗？平常如果没有发生事情，一般还是过度担心，那这就是缺乏安全感。对，所以其实我们可以知道缺乏安全感。所以你刚刚界定安全感跟是不是安全意识，是用他是不是当地人还是外国来区分的？安全意识就是说，对。那各位，我们回到根源的问题。我们回到根源的问题来讨论。今天你方怎么可以用两个人对同一个环境有差异来论证是根源问题？那我方告诉你，当一个人对两个不同的环境有心理感受的差异的时候，这时候请问，难道又是环境的？所以我们看有些人关心的问题，你讲一个人重要，现在操作中有些人他有不怕的地方，你也是要跟我解释。我想告诉你，问题是综合的，不是因你方说根源问题就是根源问题，你方要论证不全面。好，那么那再继续请教你方勇敢的告诉现在场各位，今天饥荒是个人问题，饥荒是你自己肚子饿的关系，饥荒是你自己食量太大，所以要这里。我们要正视自己的问题，对。对，所以你要正视在饥荒的时候情况下，支付宝是自己的问题，是自己，就是你方立场。好，那请问今天失业率很高的时候，人们压力大去自杀的时候，这时候都是自己的问题。我方告诉你，你要正视自己的问题。如果你看到心理医生，心理医生告诉你，你要自己走出来。台湾的政捷接杀的时候，又人们会害怕大家大出工，又是自己的问题了。是，谢谢庄妙。来，谢谢本方一辩。最后有请本方三辩辩论，时间为三分钟。其实将会于离开口欢迎后开始计算，有请。在场各位，今天没有跟我方谈一个他的标准，我们就简单来讲好。今天他说，如果是谁是根源，就谁是谁的问题。但就是说，今天没有跟我方一个讨标一个平衡的讨论平台。他方这样子怎么？今天如果他方的论述是，我天生会有人天生会感到恐惧，
所以这个就会使人觉得没有安缺乏安全感的根源。那请问一下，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社会的因素怎么纳入讨论？您方便给我讨论平台说，我们双方之下没有继续可以更诚意的继续讨论下去了。再来，方便跟我谈安全感跟安全意识。我方举个例子，今天这两者之间要去怎么去做切分？今天你要怎么？今天假如说因为发生恐攻，他方说今天美国人他会开始记恨穆斯林，这叫做缺乏安全感的表现。但如果只是一般的美国民众，他多保了一个人身保险，或是他出去在外的时候可能多带他们有合法的枪支佩戴，他们多佩戴了枪支，那这样的话是他具备有安全意识，还是他是缺乏安全感的表现？对方朋友也没有跟我方讲，对方朋友在这个定义一块是模糊的。再来，对方朋友我方想就安全意识在这继续跟您方做继续的讨论跟比较。如果今天他是一个竞争压力大的社会，如果他今天是一个吃不饱全民饥荒社会，请问一下，在安全意识又要怎么去解释？他要怎么样在这个社会用您方安全意识缺乏这件事情去解释这样的社会事件呢？再来，对方朋友跟我方举了一个例子，叫做电影。每个人看恐怖电影或每个人看喜剧片的感受不同，所以这叫做这个个人产生差异，所以他看电影或者叫恐慌的感受就不会是这个社会问题，是个人的问题。我想请问，今天我相信大家都看过《世界末日》这个灾难片，就是一个就是地球会走向灭亡片。如果这个片播在50年前，大家没有这个地球暖化的概念，他可能大家就只是说哦，这是一个恐怖灾难片。但如果播到现今，每一个人都觉得地球真的有可能会灭亡的时候，真的会感觉到恐惧的时候，难道这不是社会环境带给个人的影响吗？所以说没有这电影这块论，对电影这块类比不好，没是不成立的。再来，对方没有，我方跟你谈差异。今天如果他是每一个人都保足感受，是个人的感受问题了吧？每一个人对食量的需求不同。但是如果在饥荒的时代，有人还是会吃得饱，富豪还是会吃得饱，但是贫穷的人一样吃不饱。这样的情况之下，还是产生个人差异问题。我们不会说饥荒是个人问题啊，它是社会问题。再来看到今天为什么我方一直跟大家讲说，今天必须看的是社会问题才有可能去解决。对方没有见证太好当了，他方只要让他人民去解决所有的问题，就叫做个人问题，他认为要解决效率，但是不是这样子。今天如果是饥荒的话，你要说每个人再多去种一些稻米，我们吃饱就好了，不会是这样子，而是今天政府要去做一个粮食政策的去控管，去配置粮食才有解决的问题。今天面对全球暖化，不是每个人少关一盏灯哦，每天都要关一盏灯才有机会，而是政府要去呼吁大众，政府要去做碳排量的控制才有机会。这是为什么我方今天谈这是社会问题，视为社会问题的价值。谢谢各位，谢谢老方上辩，请留步，请正方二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谢主席，对方朋友，你告诉我饥荒问题是必须由政府来着手解决。当然啊，所以你觉得当发生饥荒，当地人民是完全没有责任对吗？什么责任？如果他是气候不好，他看天吃饭，他要负什么责任？请问对吧？所以今天如果人民不觉得说是气候不好别的国家也可以做，那那些社会的劳民。好，如果对方朋友，你方要认为饥荒它是一个有掺杂个人跟社会这个集合复杂的这个情况的话，那我们可以就价值层面没有问题去解决，没有问题，没有问题，没有。好，我意思是说，如果天饥荒，其实我们还有解决方案，可是人民怎么意识到觉得是应该政府去解决的话，那么人民有可能去自己着手解决问题吗？人民要怎么去着手解决？政府视为问题，人民可以被政府带动解决问题。对方没有，如果今天人民要怎么视为是自己的问题？他今天看天吃饭，所以这方面有台湾的时候，所以他怎么视为个人问题？谢谢。所以这方面有态度是什么？今天面对饥荒的时候，人民完全不会意识到是自己。我们没有告诉大家今天饥荒是你的错，除非你要意识到自己也有没有人在有饥荒，我要着手去改变问题，才有资格叫政府也跟你一起改变。对方没有这个心态吗？好，对方没有今天以您方的态度，如果今天做一题数学题，做法你会认为是数学题有问题呢，还是基本有可能是这个社会教育制度问题？如果我今天是一个大学生，你考我高级微积分，可能就是很正位正常的一个数学题而已，不要好才有数学题。我懂，正常个人问好，我不会是个人问题，不是不是不是，不是。如果正常一个数学题，别人会做，可是你不会做，你会认为是数学题的问题，还是基本题？如果是这是个人问题，但是如果全体的平均数学答题实力下降，也就是人均标过低的话，那就会是社会问题。可是同样数学题，别人还是会做。对，对方，所以你认为，对方，你所以你在论证个人差异，但是我已经跟你说，所以我明白个人明白。所以你是觉得说，整个社会如果很多人会做饭，那么就是整个社会问题，对吗？对对。所以对方比较有态度，就是如果社会很多人都不会做饭，那么就是社会的问题。可是我们想要告诉大家，不一定是人家的社会，如果你想，如果你一直要加的行，那么你现在是才
谢正方二辩。在进入等不相称的自由辩论以前，接下来将是两分钟的教练辩论进行时间。再次提醒双方教练，在教练提示环节时，请不要把任何前进或指导教练辩手。教练团只能进行口头上的提示。有请双方教练。到底是要怎么
到个人到底要怎么克服这个恐惧。我们不是说如何解决才是最好，能解决方能解决问题的方式有很多，可是要以什么态度去面对才是更可取的。什么态度去面对？如果今天是一个全球不景气，大家都失业，没有工作做的时候，请问一下，要不要用个人去解决？他都没有工作，他怎么解决问题？所以对方没有态度是什么？大家都失业，那么我不用去检讨啊，那么因为政府会帮我解决嘛，因为这是大家都失业的问题啊，那么我们永远都不能站起来对方辩。对啊，辩为什么社会问题要走政府要解决？社会是整个集体，那为什么当我看到社会问题的时候，我就不会自己检讨，都没有解释？对方我方提倡是你要先正视自己的态度，先才可以去，你才可以解决方法有很多种，你要正视自己的态度。请问一下对方，你这减肥不成功，不是怪自己自制能力不好，是怪社会美食太多，对方合理吗？对方没有这个命题，又跟安全感无关，对方没有这个。专注一点，今天我们说个人有没有积极的态度去解决，跟这个事情是不是一个社会问题的认定根本就没有关系啊。今天一个社会问题，大家可以有悲观，可以有乐观，照你方逻辑来讲，到底什么是社会问题啊？所以对方看到没有，他自己讲一些人悲观一些人乐观，本来就是自己看法不同，所以才会导致你缺乏安全感。再度追问对方，今天美食，今天你减肥不成功，你是怪美食，为什么不是怪自己自制力不够？对方没有，我方就已经在申论跟前面的咨询搭配环节告诉你说，我们今天不用问这全球70亿人缺乏安全感的就是社会问题。就没有您方那个减肥问题，我方也很认同。今天如果我卖鸡的话，那肥胖可能是个人问题。那看看美国，今天他肥胖率高了33%，那难道他国家自己的问题吗？为什么对方没有坚持谈只谈大事情的缺乏安全感？今天小小的人，如果对方要谈缺乏安全感，小小一个事情就是女朋友对男朋友今天出轨缺乏安全感，这难道又要怪社会吗？对方，您方也一直拿小例子跟我比较，让我们看到肚子饿是自己的问题，但是当今天整个社会都肚子饿的时候，难道不是饥荒，不是社会来解决？所以我刚刚告诉大家，是在很小的事情里面，你就可以缺乏安全感。今天我只是害怕密友，害怕跟朋友分离，请问这跟社会问题有什么关系？对方辩友，告诉你，今天像在这个社会，在这个社会资讯发展太快的时候，太多压力的时候，大家害怕人际关系处理，大家害怕被霸凌的时候，这时候就已经是一个社会问题了。先解掉对方的第一个点，就是对方缺乏安全感，是怨天怨地怨社会。但是我方提倡是自己的问题自己解决的时候，我方更可取。谢谢。对方没有一直跟我说是个人的问题，但对方没有，我方可以告诉你，今天是环境为什么大于个人，就是因为现在社会生活紧张，压力大，今天媒体传播过度夸张，人会被坏带坏影响，说他就可以视为社会问题，而不是个人问题。美国媒体也有告诉了穆斯林，美国穆斯林在积极反恐啊，为什么美国人还要仇视穆斯林呢？你刚刚讲到，对方没有，今天积极反恐不代表今天恐怖攻击有减少，因为恐怖攻击一直在增多，所以人的不安全感会增加，这难道不是社会问题吗？谢谢。这方我明白，但是我们今天看到是美国穆斯林明明没有那么恐怖，但是你自己把它过分夸张的恐怖化了，为什么不自己有问题？对方没有，你方的政府真的太好当了，今天发生政协杀人案，我们就说，其实政协也没有那么恐怖，他只是砍了几个人，你去拉检狱搞不好还很刺激。对方没有，政府是这样当的吗？一个社会是这样负责的吗？你方的个人要怎么解决？你方的无助，你方漠视。跑题了，我们现在看到是政府已经有加强资金一度来改善这个问题的时候，为什么还有人会去把你改名刚刚认证？有没有？所以当你方当成是个人问题的时候，政府没有想要去解决，所以我方当成是社会问题的时候，政府才有力去出力解决的必要。所以政府其实已经，我们告诉大家是政府已经在着手解决的时候，可是人们反而对政府这个解决视而不见的时候，这就是人民的问题了。对方没有，不对，政府解决还不够好，不代表个人就可以解决。今天你方要跟我比解决的话，那你就要跟我比说个人解决的比政府解决的还要好。所以我们要告诉你的是，社会可以帮你解决，但是你首先必须要认清这是自己的问题。再来想要请问对方的是，你数学题不会做的话，如果你今天只是怪这个社会教育制度不好，但是想要请问你，你下一次遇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如果不去学，你下一次会做吗？当然不是用怪社会教育制度不好，如果这个国家数学普遍数学普遍实力不高的话，那肯定是国家制度教育制度的问题。刚刚没有跟我方谈基金公司的问题，我方也告诉你那标准是什么。如果他今天只是想要买人身保险，请问一下，这是缺乏安全感的表示吗？所以当国家制度要提高整个教育制度的时候，你却告诉大家这国家教育制度太高太难，那么我们几时才能提高我们国家教育制度呢？你这样态度不是啊。刚刚没有，您方刚刚跟我说有人会，但都没有照您方的逻辑，是不是今天发生任何灾难的时候，只要有人没事就不是社会问题？今天地方我方只是要告诉大家，其实今天只要发生一个问题的时候，首先要做什么？正视自己的问题。所以刚刚你帮我们发现你方态度什么？今天如果这世界上有爱因斯坦，爱因斯坦会说超级难题，不是其他人都不会说，你方就认为是我们自己要解决，而不是爱因斯坦的问题。所以今天我们要告诉大家，为什么今天爱因斯坦会做，我们不会做？所以我们是不是要意识到我们自己其实是资质比较差的那一群？不然的话，我们永远觉得全世界只有爱因斯坦一个人做，我们永远都不会进步啊！我方。
你要真的是自己有问题的解决方法有很多种，你要真正自己问题过才可以进步，不要因为关键他而已。对方没有照您方逻辑来讲，今天我们就是要认识一个问题才会去解决，那今天是不是个人要认识问题，社会也要认识问题，在您方的逻辑之下，社会似乎不需要承担任何问题。社会是我们告诉大家要解决方法，要社会跟人一起，可是要你什么态度？社会没有责任为你负责，你自己有责任为自己负责。如果今日永远意识不到是自己有问题，那我方告诉大家，这社会永远不会进步。而且根据国际心理学家联合会副主席张侃，缺乏安全感是自己的放大心理的时候，自己放大问题，为什么不是自己有问题？谢谢双方，对不起，谢谢双方辩手。比赛进入最后一个总结陈词的阶段，先请反方方辩移步中央讲台，您的总结时间为5分钟，计时将会于您开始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各位好，检视以上的环节之下，我们可以发现，其实对方没有各个的标准都已经被我们突破，对方没有也不再使用。首先，对方没有告诉我说害怕可能是天生的，因为有一些缺乏安全感是个人的危机意识。可对方没有，我帮你告诉你，害怕也可能是后天的。今天你可能被劈腿，你是可能看了太多的芭乐剧，看了太多新三色，你才会害怕你的男朋友劈腿，这不就是社会问题吗？所以对方没有，有没有发现有一些害怕是我们知道了问题之后才知道去害怕？就像是今天我们还没有上学以前，我们哪知道升学压力有这么大？我们哪知道这个社会的竞争有这么困难？在这件事情以前，我们从来都也不害怕。对方没有发现了吗？今天造成害怕的原因，可能是你个人的意识，但是却也可能是因为社会的问题、社会的环境、社会告诉你太多，你知道自己太过渺小、太过无助的时候，你懂得害怕。所以对方没有看到了没有？今天害不害怕，跟后天、跟先天没有关系，因为害怕有先天也有后天的时候，这个标准比不出来。我们再下来第二个标准，对方没有告诉我说，今天一个问题造成的时候，可能是个人的问题，像是基因，像是对方没有所举的一个人不会算数学问题，但是我刚告诉你的是，今天在这个问题之下，它也可能存在着社会的变因。也许今天这个老师从来都不去辅导后段班的学生，也许今天这个教育从来没有去照顾每一个人的时候，你告诉我说他不会算，不好意思，不是他的问题，是因为没有人教他。所以对方没有发现了没？今天我们去检视一个问题的时候，不是通通把它当成个人问题，也不是通通把它当成社会问题，我们也必须要明白，今天在一个群体里面，社会是由个人以及环境组成的，所以他们是密不可分的。今天您方要告诉我方去切分每一个事件造成的因素到底是个人或是到底是社会的时候，我们根本就比不完。所以对方没有，今天这个例子我们也不能拿您方的去切分每一个因素是个人造成或者是社会造成来看待今天这场比赛。再来，今天对方没有拿出第三个标准，叫做不一致性。对方没有论证是什么？对方没有说，今天坐在电影院里面，有人会害怕，有人不害怕，所以是个人问题。可是对方没有，你们有没有发现，今天您方在论证只是个人的差异等于个人问题？照您方的逻辑来讲，对方没有世界上没有所谓社会问题，因为在经济海啸的时候，也有人活得好，也有人过得不好。可是我们不会说经济海啸是个人的问题。对方没有发现了没？今天在您方的世界下，只要大家感受不一样，那就是个人问题。那请问您方是要我方论证说社会问题等于70亿的人全部受影响吗？所以不是嘛？而且我们再看到，今天我方一直告诉大家说社会问题的定义应该是什么？今天青少年犯罪，今天毒品走私，今天老人过剩，今天粮食危机，我们也不是社会的每一个人都被影响到了。可是为什么我们把它当成社会问题？因为它是这个社会里面一群无助的人，一群需要被帮助的人，因为它是这个社会里面需要我们一起去重视的集体重视、集体警讯的一个讯息的一个事件，所以我们会将它看待成社会问题，而不是今天你方要我方论证数人头全部都数到才叫做社会问题。所以各位发现了没有？最后没有在以上三个论点的标准都没有办法成立，所以我们来看看解决好了。今天对方没有告诉我说，你一定要把问题归咎在个人身上，你才可以完美的解决。那相对的，对方没有今天只是在告诉我说，我们必须要认识一个问题才能去解决问题。可对方没有这样的标准下，我方也一样可以适用，因为今天唯有我们社会去认知一个社会问题的时候，社会才可能积极解决问题。所以这样子的态度是可以打平的。可是我方想要告诉大家是，为什么今天站在21世纪的现在，社会有更多的能力，有更多的责任，有更多的效率应该去解决？因为现在这个时代真的太过复杂，我们看到什么问题一一浮现，我们看到全球恐慌，我们看到天灾人祸，我们看到贫富差距，我们看到城乡差距，
，我们看到竞争太过的激烈，我们看到资源的有限性的时候，方便有民方告诉我这是一个人自己的事情，我方没有办法认同。今天他的无助，民方看到吗？今天一群弱势团体的无助，民方又看到了吗？民方充其量只是说我应该要乐观，可是我应该要乐观，不代表社会问题叫做个人问题。所以大家没有发现了没有？今天在这个21世纪，是的问题已经被全球化，已经被扩大、渲染、传染，每一个人都笼罩在这之下之后，我们是没有办法个人解决。就像今天每一个强国打了喷嚏，全国都感冒，全球都感冒，每一个国家都感冒。可能比尔盖茨打了喷嚏，非洲的什么产业就泡沫化。可是对方没有，你方看到吗？今天造成这个社会问题，是因为全球化，是因为当今的环境的影响已经过度剧烈，个人没有办法去抵抗社会的时候，我方告诉您，在当今社会下，缺乏安全感更多是社会问题。再讲到缺乏安全感，对方没有的标准实在是太好笑。对方没有说过度的缺乏安全感才叫缺乏安全感，请问过度的害怕才叫害怕？正常害怕、轻微的害怕，您方都不看吗？所以对方没有在害怕这边的论证，对方没有你是不成立的。所以我们告诉大家，今天为什么我必须要集体去集训？为什么我们会有经营技术？为什么我们会去评估什么样的社会需要帮助？那是因为我们共同面对、共同集体去醒思的时候，我们才有更大的力量。谢谢各位，谢谢本方思辨。最后有请正方思辨请付出更精彩，请在我们的时间范围内提问。谢谢将会员开口之后开始提问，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其实对方今天认为缺乏安全感是社会问题，是主要因为对方想要构建一个乌托邦。他认为当我们把所有问题归类为是社会问题过后，大家社会大众会一起动手去解决。各位，我们来看，社会冷漠是不是一个社会问题？是。但是当我们认识到社会冷漠这一点的时候，难道我们有一起动手去解决吗？没有。这反而我们认识到社会冷漠过后，这反而成为我们的一种万能挡箭牌。我们开始不去扶那些老弱残疾者，我们开始害怕，我们开始担心，这已经成为我们的万能借口。所以我方告诉大家，对方这种想法是不切实际的。反而我们今天把社会冷漠当成是自己的问题，我们谴责那些没有扶老人的人，我们谴责那些不做善事的人，我们谴责这是你的错，你必须要反省的时候，大家开始有自觉性了。所以我刚告诉大家，这才是解决问题的更好方式。再来，对方今天的论证方式其实非常简单，他告诉我们缺乏安全感是社会问题，因为社会问题很严重，社会问题越严重我越怕。各位，如果按照对方这样子的逻辑来说，是不是社会问题被改善过后，我的缺乏安全感指数就会越来越低，我的安全感就会越来越多呢？但是我们看到的是，当今天美国穆斯林他们已经积极反恐的时候，但是美国人却是越来越怕他们，这难道不是自己的过分夸大心理吗？再来，我们看到中国毒牛奶事件，中国官方已经宣布事情得到控制过后，人民的态度却是怀疑、怀疑、再怀疑。所以我方想要从这里告诉大家一个结论：无论你的环境，无论你的外因，无论你的社会再怎么改变，只要你内心的那个大惊小怪，只要你内心的胡思乱想没有被解决的话，环境再怎么样的改变都是徒劳的，因为我们还是会害怕。对方今天企图把我方推到一个非常极端的极端方面的立场，他告诉我们饥荒问题你不看吗？这个洪都拉斯他们人民那个抢劫案你不看吗？如果你把它当作自己的问题的话，是怎么可能嘛？所以我方告诉大家，对方的论证方式是一个人在不同的环境里面会有不同的安全感指数。但是我方想要告诉大家是，其实你在一个危险的地方你会感觉到危险，这很正常，这不叫缺乏安全感。因为我们可以知道，缺乏安全感根据马斯洛医学界的定义是什么？它是一种过分放大的心理，是由自己的过分担心所造成的。所以今天对方的整个论点其实非常简单，他想要告诉我们是，其实缺乏安全感问题是由外因还有内因所造成的。所以他觉得是比不完，错，只是对方比不完，我们比得完。为什么？我们告诉大家，因为其实很多时候缺乏安全感这种问题是很简单的，你怕高，你怕黑，你怕狗，你怕男朋友出轨，你怕你毕业，我怕我毕业过后没有人打辩论，这些东西请问跟社会有什么关系呢？所以对方是千百个不愿意，不敢跟我们谈这些小问题部分，我们先来
我们先已经讲到了，再我们来谈对方所谓的大问题。大问题什么样的社会问题最大？战争、恐怖，战争是最大的社会问题吧。但是为什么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些叙利亚难民，他们在战火连天的那个国家的时候，只要最亲爱的家人在身边的时候，他们却可以比我们在场各位谁都活得还要自信，比我们在场各位的内心还要平静？为什么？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或许这个例子很极端，但是正因如此，我们才可以知道人的安全感到底是有多么容易的被得到。就因为这个例子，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些身在福中不知福的人到底是有多么容易的去忽视我们所谓的安全感。我们想要告诉大家，真正的问题不是出自于社会，而是出自于我们自己。因为你知道知足便能常乐，所以我们告诉大家为什么这是自己的问题。因为从佛家的角度出发，这种叫做相由心生。什么叫做相由心生？你想看到什么，你的眼睛就会让你看到什么。从科学的角度出发，这个叫做社会万象都是立体的。你从不同的角度看，当然你会看到不同的东西。对方告诉我们，其实刚才那个你怕男朋友出轨，是因为你看了太多垃圾戏。对方是的，今天社会问题就像是电视节目一样，它老老实实的呈现在那边。但是你要不要转台，完全取决于你自己。甚至你看完过后，你要怎么去想，这也取决于你自己。所以我们告诉大家，要不要缺乏安全感，其实你是有自己的那个主导权，你是有自主权的。各位，当我们看到，各位，当我们解释完第一点，我们再来看第二点。其实今天这整个辩题是我们讨论到底是谁的错。所以在讨论是谁的错的时候，我们看法官是怎么判刑的，还要看情，也要看理的部分，看完我们看情，看谁的态度更为可取。今天我们当代社会的人就是很喜欢推卸责任。为什么？当我们工作不顺利，爱情不顺利的时候，我们怪什么？我们怪风水，我们怪命运，我们怪妖魔鬼怪，但是我们从来不怪自己。所以我方今天要倡导的态度是，我们应该要让这个东西正视自己的问题。谢谢大家。现代的人缺乏安全感的体现，或者缺乏安全感的部分究竟是什么？这就导致了正方呢一直把缺乏安全感这件事情呢往小里打，然后反方企图把它往大着打。好像正方一直都说的是，现代的人缺乏安全感包括什么？可能担心老公出轨啊，或者是看电影的时候呢看到鬼戏会觉得很害怕啊，这些比较属于个人的问题的那种，或者是个人觉得这件事情我看感觉就会有害怕的感觉的事。然后呢反方呢他会说的就比较是
好像那个恐怖袭击啊，或者是金融风暴啊这样子的事情，或者是粮食危机，这种事情呢，因为反方的企图就告诉大家，因为这些事情个人基本上是没办法解决的，就好像你没办法解决，没办法叫一个人去解决粮食危机，没办法叫一个人个体去解决金融问题嘛。可是由于双方呢都各自抢下了一部分，所以呢就导致呢正方反方呢即使很努力的攻击正方，好像说正方你这些说法的那一个，这些正方的那种好像看电影会害怕啊，担心老公出轨啊，反方认为说这有可能是你看电视剧看太多的出现的问题，但是看电视剧太多究竟有没有可能是自己的选择啊，或者应该由社会去解决比较好还是个人解决比较好呢？如果一个人真的因为常常看法拉剧，所以老是担心老公会出去寻花问柳的话，政府或者社会应该怎么解决？是不应该让大家看这种类型的戏吗？还是这种类型的戏就应该直接被腰斩呢？感觉上社会也不太可能做出对这种事情做出任何对应的解决方式，所以这导致了正方呢，虽然有一些的例子感觉上很个体或者很小家子气，但是至少在这一部分呢，我会认可它成立了。在某一些状况或者某一些缺乏安全感的情形底下呢，是的确有可能是由个人的选择或者是个人的那个心理上的差异所导致的。所以在这一部分的问题呢，我会认可自己的的确有可能造成一些问题，但是同样的反方呢提出的那些好像饥荒问题啊、金融问题啊、贫富悬殊导致大家觉得不想出去工作啊这样子的状况呢，的确很容易感觉是社会问题。但如果是我的话呢，其实我会期待反方呢花更大的力气在阐述现在的人究竟已经面对这样子的问题出现到了什么样的状况。举例而言，好像日本呢因为觉得现在的那个养家庭呢太难了，所以有大部分的那一个日本的年轻人选择不结婚，或者是现在的离婚率太高了，所以有多少的人呢选择不结婚。至少自己在这一部分呢的，如果你用这些社会状况所导致的结果去回应的话呢，会比你用大家因为看太多法拉剧来的，我觉得会来的比较有效或者比较能说服一点点。而且呢那一个我会，如果是反方呢，因为反方的队伍的确你们前几届战绩都很好嘛，其实我这场比赛我会更期待你们呢花更大的力气去告诉大家现在的人缺乏安全感究竟是什么样的状态或者什么样的状况。所以呢因为这部分的那一个说服呢或者这部分的举例呢，就只说了饥荒或者是金融危机这样子的那一个几个词语，但是没有办法很具体告诉大家现在的饥荒究竟严重到什么样的程度，现在的经济呢是如何的已经去到了个人没有办法解决的状态。如果这个部分呢阐述的更多的话呢，至少会让我觉得你们的那个力度比较大气，那我的判决就可能比较倾向于你们多一点。但由于这一部分呢都是比较倾向于只是用词汇而没有说出它整个具体的状况，所以呢他给我的感受呢就跟正方所说的饥荒对比看电影会害怕这样子的那一个说法或者词汇的那个比较。所以在这种状况底下呢，由于感受呢双方都让我觉得各自抢占了一些东西，我就把我的判决一方给一票，让候选人给出声。以上是我的讲评，有问题的话可以接下来说，谢谢。也有在打击反恐袭的时候，你就可以拿来谈说，并不是你说穆斯林里面有人在反恐袭，然后说恐袭的那个问题下降了，大家就没有这个缺乏安全感的问题，而是
当初911事件给美国人造成太大的那个阴影，所以即使到现在恐袭的问题下降了，那个阴影还挥之不去，所以对他们来讲，这个事情这个社会问题还是在影响着他们的。如果你们有用这个论点的话，是可以毁掉对方的东西，不用一直被他们用这个一直刺激，这是很可惜的地方。然后正方的话是你们到结辩的时候有抓紧那个定义权啦，可是我觉得有点太迟。虽然说你们开头有中间又提及，到结辩的时候你重新再提说缺乏安全感是过分担心，什么情况是过分担心？就是每事找事怕。怎么样情况每事找事怕？就是一个风平浪静的一个环境底下，你都会无缘无故缺乏安全感。所以那时候你们的冰岛这个例子就很万能的东西，还没有其他的国家可以论证了。比如芬兰，芬兰也是一个很和平的国家，美国国家都是很和平的，对吧？可是为什么芬兰的自杀率还是比跟韩国人相比？你们有没有去考虑过这个问题？也就是说，并不是说环境以及一切风平浪静之后，大家就没有那种焦虑了。所以，当政府能够解决的问题已经解决了，他能够做的已经做了，到最后回归了还是个人的问题。这个东西你们没有在结辩的时候，或者是在后面的时候再进一步去刻画去描述的话，会让你们失去很多的分，因为这是你们最强的一个论点来的，这是很可惜的地方。然后我觉得有一个矛盾的东西，你们可以去思考一下。当你们谈及说个人的问题是解决根本的解决原因的时候，也就是说你们提倡的价值是要大家乐观，对吗？反方有扣这个帽子给你们，其实这个帽子很危险。因为你想看，如果一个人他没有缺乏安全感的问题，他是个很乐观，在面对任何危机乱世太平的时候，他能乐观的话，会有这样的问题。也就讲，如果男朋友出轨的话，你缺乏安全感，你会想要去弥补很多你们之间的感情。可是，一旦你陷入一种乐观不知足可能他就是没有什么时间陪我，如果做一个女朋友体谅一点，然后去体谅他，知足跟乐观这东西会带给我的论点跟致命伤，就是他解决不了问题。因为你安于现况，然后认为现况就已经足以让你们知足，这个东西你们可以去思考。当然对方没有抓紧来打我，也没有在其中扣你们分，可是我希望你们在你们论点里去细思考虑这个东西啊。这里以上就是我的点评了，谢谢大家。好，我大家早上好对这一场比赛呢，我的主要看呢我的判决的这个标准主要是看双方的这个执行力。OK， 我是觉得哪一方是更能够把自己的架构谈出来的，所以我的那个判决是依照这一个标准在这一场。那我就先谈一谈到底你们给到我的那一个内容，我解读到我接收到的是什么。OK， 第一点非常关键，我认为我会倾向于反方，是因为反方原本你们谈的是说，哎，你们的那个衡量标准是何者更能够解决这一个问题。但是其实我认为你们后来你们其实着重在打这个，你们尽可能是要谈到绝大部分的问题其实都是源自于社会问题。然后我觉得这一个你们是有观测到底的。OK， 你们谈的这一些个所有的例子，我觉得你们最后都有圆回去。OK， 这是一点。然后正方呢，回到来看正方，你原本你的架构呢本来是有这一方面的这一个，也是想解释大部分的这一个问题，但是慢慢的你们谈到最后呢，就只剩下怎么样的态度才能够解决这些问题，就有点别扭的，你明白吗？你原本谈的这一个，好比说你开导讲其实现在很多时候是人有焦虑，然后把很多问题的放大，然后你就开始提对这一个穆斯林的这些恐惧啊等等等等，这个畏高症这些等等的，你是有这样子的企图，是讲大部分的问题应该都是源自个人把问题放大。但是后来这一点你们应该是我接收到的是等于是达到这一个自由辩的环节，你们已经没有把这个东西判决下去了，这是一个判决非常重要的一点。而接下来我会比较重点谈正方，正方就是为什么会出现这一个问题呢？我觉得你们一开始并没有把你们要谈的那个背景说进 OK 前面两个评审其实有接收到你们是往希望是往小那边打，然后尽可能可以回应到一些大的东西，但是这一个态度你们没有一开始的时候就
表达得很清楚。OK， 你们有一个相应的背景性知识。其实你们是不是要谈的是说，缺乏安全感，它真正是要在一个基本上没有危机，已经是安全，像第二个评审讲的这样子的一种状况之下，我们才更合理的是谈为什么这些人还是缺乏安全感。我不知道你们的态度本来是不是要这样，如果是的话，你们需要有更多的这一个背景的辅助，不然的话，对方该帮你也很合理的跟你谈说，哎，我要谈一些大的面向的东西，你就没有办法回应，为什么你只能够往另外一个角度去谈，这是另外一点。第二，你们的例子其实打到最后其实变得相当的单调 ，OK， 没有东西可以再开展了，然后反而是反而在越来越发挥的这个一帆风顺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所以我现在谈几个关于讲攻防方面的一些建议吧。好比说冰岛和洪都拉斯的那一个例子，你们是本来开始的时候是有用这个安全意识和安全感的这样子的一个概念要做出切割，但是后来也没有办法是对这一个问题是给一个直接的这一个回应。OK， 在冰岛这个例子上，我建议你们是不是可能是其实就是可以讲，在冰岛上跟第二个评审也讲，自杀率可能也是很高的，老师不是。有很多人也是发神经啊，要看心理病啊，对不对？有没有这样子的相应数据？我觉得应该是有的。所以就是说，安逸的时代是不是也有很多人就是莫名其妙的，就是还是缺乏安全感，是一点。第二，你们谈那个畏高症，后来就变得越来越这个模糊了，不知道你们要谈什么。OK， 不是，其实知道你们要谈什么，但是开不到东西了的。OK， 就又回到去，是不是你们前面是没有把你们的一个例子是谈清楚的？因为你们其实有谈到人是一种适应能力，你们讲这个洞穴本来就是老虎，慢慢我们就可以适应了，所以你们其实是不是可以把你们的这个位高讲成是建筑工人入行第一天其实也是位高哦，那因为工作需要慢慢都觉得那个高度不是问题了。 OK， 这一个这样子的对比我觉得非常重要，因为你们这个对比的话我很难适应到底是他就会给他们渲染成，哎，有些人看恐怖片就是有些人是会怕，有些人会怕的，然后有什么意义可以回到去你们的这个家，我明白我的意思吗 ？OK， 然后怎么样去回应对方？还有你们开那个穆斯林的那一个例子，也是后面也是没有办法开展到更多的东西因为对方已经讲政府的这个反恐力度未必是足够的。让带这一个点上面，就是在反方的上面，在资源辩论提到这一点，你们的这一个穆斯林的这个恐惧的这样子的一个例子，好像也没有更进一步的这个回应。所以我也没有办法卖给你们。其实你们更应该开展的是不是人们无论如何都会对移民还有难民其实都是会心生产生一种就莫名其妙没有人找我，但是你有难民进来有移民进来，我们就会憎恨他的其实你们是不是要谈这个东西？然后对方有谈这一个贫富差距，其实贫富差距这一个也是给一个建议吧是不是也是一个很值得来，也是我觉得不完全是反方的一个点。为什么呢？因为毕竟我们现在的时代也已经是进步了，我们现在再穷已经是穷不够二战时候的我们的父辈啊祖辈那一个环境，所以我们现在的贫富差距虽然是当然是有明显的那个拉大的那个情况，但是很多时候就是因为看到互联网发达了，我们看到别人就是活得比我们更好，所以就很难是有这个心理不平衡的这个情况，所以这个可能也是自己的问题。OK， 我觉得也给反方三个点，你们的这一个回应呢，有些部分可能是可以做得更加及时的，比如说这一个媒体的渲染，是不是导致他们讲很多的那些问题，这一个我觉得要可以更早的找出来。而另外一个你们比较着重的是回到去自己的这一个安全区，就是问对方你到底有没有界定这个自己的问题，其实这一个方向当然是对的，但其实我觉得他们很大的问题是没有讲清楚什么是自己的问题。 OK， 好像非社会的东西好像都归属于他的，但是我觉得不完全是这样，你有没有讲清楚到底什么叫做自己的问题，自己发生了什么问题，他们是需要举证的。然后对方也有一个态度，就是你看有些人在危机当中，有些人看恐怖片会怕，有些人看恐怖片会怕，有些人在危机当中没有反应，有些人没有反应其实不完全是这样，有些人也是这一个问题我不知道对你们是不是有好处还是有坏处，因为我直接想到的是有些人是完全没有反应的，就是他的表现是麻木的。 OK， 这一个是怎样去归属，所以你们举了一些例子其实未必是直接
就可以扣紧你们的那个立场。OK， 整体来讲啊、我看到的一些意见还有那一个啊、你们谈的东西，这大概是这样，谢谢。成绩已经在我手上，马上为大家公布本场赛事的比赛结果。首先，重复第一轮硬将票，正方一票，反方两票。第二轮决选票的成绩如下：第一张投票反方，第二张投票反方，第三张投票反方。所以，第二轮决选票正方零票，反方三票。第三轮分数票成绩如下：第一张评分单，正方得分341分，反方得分399分，反方得一票。第二张评分单，正方得分356分，反方得分400分，反方得一票。第三张评分单，正方得分317分，反方得分349分，反方得一票。可以，第三轮分数票，正方零。
总结成绩，反方以发票比一票胜出，恭喜反方。本场最佳辩手为反方思辨蓝星同学。胜出的队伍与最佳辩手，也希望今天落败队伍能够再接再厉。本场比赛到此正式告一段落，谢谢大家的出席，也感谢大家对这届精英杯亚洲双学华语公开辩论赛的支持。再会，请您胜利。